男人在喝酒时发现了件奇怪的事，冰块里竟莫名冻着一只猛犸象。妻子见状赶忙打开了冰箱，却没想竟在里面发现了一个微缩世界，无数小人正如同蚂蚁般在超光速的耕作，并且里面时间的流速也是外界的数百万倍。杰夫见状决定先将猛犸象安葬，结果就等他再打开冰箱，原本的中世纪文明竟已经来到了工业革命。两人难以置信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可在冰箱里的小人看来，他们却似乎更像是宇宙中的背景。伴随着文明飞速发展，冰箱里很快便来到了现代文明。可没想就在这时，一颗核弹却突然飞来，杰夫立刻就被弹倒在地。没想现代文明竟迎来了核战，妻子本以为整个世界都即将灭亡，于是只能连忙关上了冰箱。可不料就当他们晚上再次打开，里面的世界竟发展到了新的层级。只见中心处一座高塔赫然耸立，所有能量不断朝着一点凝集，最终竟直接冲出了冰箱。或许文明在此刻已经彻底突破了我们，以能量的形式完成了生命的跃迁。很快亮光之后，冰箱又恢复了沉寂。本以为一切都已经到此结束，可没想两人第二天再次打开之后，里面恐龙正在与古猿厮杀，微缩文明又迎来了新的轮回。